看清楚了，这坨黏糊糊像柏油一样的黑东西，不是垃圾场捡的废料，而是号称一车传3代的丰田跑了10万公里后的心脏特写。像不像你体检报告上快要堵死血管的胆固醇？别再被二手车商的童话洗脑了。无论你想买 RAM4、CR-V 还是 CX-5， 这期视频你哪怕硬着头皮吃着降压药也得给我看完，因为我接下来的每一句真话都能帮你省下至少5万块的智商税。想在台湾中古车型不被当肥羊宰，先点赞订阅，老王带你拆开这层为省钱的滤镜。今天我们不背配置表，只看残酷的工业真相。屏幕打出8个大字：日系神话，集体清算。日系开不坏是上个世纪的旧黄历，今天的车不是工程师造的，是精算师造的。当这3台神车褪去保固光环，谁会让你变成修车厂的 VIP 提款机？老王的扳手是不长眼睛的。我们先来清算第一台永远占据销量神坛的霸主丰田。我现在一把扯下这台丰田引擎上印着 logo 的巨大塑料石板扔到一边，来看看这台代号 M20FKS 的 2.0L 引擎，也就是你们在广告里听到耳朵起茧的 Dynamic Force 系列。当年丰田发布它的时候，吹上天的核心卖点是什么？量产车最高热效率突破 40%。40% 的热效率在内燃机领域是什么概念？那简直就是把一滴汽油掰成4瓣来用。听起来是不是很牛？是不是觉得加满1桶油，你能直接从基隆开到垦丁再绕回来？丰田的商业逻辑其实非常清晰，也很直白，用极度的精密去换取极致的省油。但我手里现在拿着的是一个已经拆开、外壳破裂的丰田原厂电子水泵。你们顺着我手指的方向看，这里面绿色的电路板已经完全烧焦发黑，铜线都熔断了。这就是为了那 40% 热效率付出的代价。这帮西装革履的精算师没有告诉你，机械世界的一条铁律：精密往往就意味着娇贵。为了精准控温，丰田抛弃了传统靠皮带带动的机械水泵，换上了这个极其昂贵、由电脑完全控制的电子水泵和电控节温器。在实验室里，它确实能根据引擎负载精准控制水流，省下那几滴油。但在现实中呢？在台湾这种夏天动辄35度以上，市区天天红绿灯走走停停，偶尔还要爬爬林口坡的魔鬼路况下，这套精密复杂的电子控温系统就是埋在二手车主脚下的一颗隐形定时炸弹。机械水泵坏之前，好歹旁边的泄水孔会漏点水，轴承会发出异响警告你。但这个电子水泵呢？里面的电路板一旦因为长期高温烘烤老化，说罢工就罢工，毫无征兆。更要命的是，现在的丰田车仪表板上连个实体水温表都不给你，只给你一个水温警示灯。等你看到那个红色的温度计亮起来的时候，水箱早就沸腾了。你稍微晚靠边停车2分钟，引擎高温，气缸床垫片直接冲掉，等着你的就是10几万的引擎大修。我知道这个时候评论区肯定有键盘车神要跳出来了，老王你胡说八道，我的丰田开了20万公里，水泵根本没换过。我今天就在这里明确告诉你，那是你运气好，是你八字够硬，不是丰田牛逼。不信你去问问那些在高速公路上直接开锅冒白烟的车主，问问他们当时绝望的心情，看看他们敢不敢出来说话。老怕热，这台车为了压榨燃油极限，还搞了一套较低 4S 的双喷射系统，同时拥有进气歧管喷射和缸内直喷，喷油逻辑复杂的像考微积分。结果呢？你作为二手买家一接盘，开不到2万公里，发现怠速疯狂抖动，等红灯时方向盘震得你手发麻。你跑来找我，我一捅内视镜，就像片头给你们看的那样，气门上全是大坨大坨的积碳。为什么？因为缸内直喷带来的威力
配合废气回收系统的油气，在市区低速下根本烧不干净。你以为买丰田是为了省钱？你前任车主在新车前5年，靠着那40%的热效率省下来的那点可怜的油钱，等你接手后，换电子水泵8000，换电控节温器4000，核桃杀青积碳在4000，一次10万公里大保养，连本带利全还给修车厂。这在商业上叫什么？这叫为省钱。丰田把耗材寿命精准算到了出保固的那一刻，你买二手就是来当接盘侠的。所以想要买丰田的，现在立刻给我把屏幕截个图，记下老王的丰田避坑确认表。第一，必须查工单，看电子水泵是否已经更换。第二，试车时挂低档踩死刹车，感受怠速是否严重抖动，这是积碳预警。第三，插电脑看第 4S 系统的点火角数据是否正常。你去车行直接照着这3点问老板，他一听就知道你是内行人，绝对不敢拿烂车坑你。好，丰田清算完毕。下一位，有请本田信徒进场。本田在台湾车圈自带光环，坊间神话叫买引擎送车壳。无数年轻小伙子一听到 VTEC， 一听到地球梦 Earth Dreams， 血液就沸腾了。但各位，把你心爱的 CR-V 或者 Civic 开上我的举升机，顶到半空，拿手电筒照一照底盘，我们来看看这台搭载 2.0 LK20 系列引擎的真实群体风光。我手里现在拎着一个透明的玻璃罐子，罐子里装着半罐极其粘稠、黑乎乎，甚至带有泥沙的柏油状物体。我拿螺丝起子挑出一坨给你们看，看清楚，这可不是我从下水道挖出来的烂泥，这是我昨天刚从一台跑了10万公里的本田底盘上，沿着油底壳和变速箱结合处刮下来的油泥。这就是本田地球梦的宿命，全方位渗漏。本田的造车哲学和丰田完全是2个极端。本田的商业逻辑是压榨性能，榨干这颗内燃机的每一寸动力。为了让引擎有轻快的转速反应，他们用了极其激进的凸轮轴设计。VTEC 开启的那一瞬间确实很爽，但这种极高的运转压力和高温对全车的橡胶油封垫片是无情的摧残。10万公里一到，气门室盖垫片，也就是我们俗称的鸟仔盖，开始漏油，曲轴后油封开始漏油， VTEC 电磁阀周围开始漏油，漏到你怀疑人生。而且本田车主们，你们每天早晨冷车发动的时候，有没有听到过一阵刺耳的嘎啦嘎啦嘎啦的打铁声？听到了吗？那是 VTC 进气凸轮轴执行器内部的锁销严重磨损了。每天叫醒你的根本不是梦想，是本田在催促你去修车厂撒币。在这里，我要无情揭露一个车商的套路。你去中古车行看二手本田，打开引擎盖一看，哇，引擎是一尘不染，铝合金机件都在发亮，一滴油渍都没有。千万别觉得前车主是个爱车如命的洁癖。老王告诉你，没漏过油的老本田，那100%是车商收车回来后，用极强酸碱性的药水配合高压水枪强力洗过的高危车。洗得越干净，说明原先漏得越惨烈，他们在掩盖真相。除了漏油，这台地球梦 2.0 匹配的 CVT 变速箱也是清算重点。本田为了动力传输直接，这颗 CVT 完全依赖钢带传动，不像丰田还有个起步齿轮。10万公里后，这根钢带在长期承受引擎高扭力拉扯下，金属疲劳感是3台车里最严重的。当你时速30-40公里收油再踩的时候，那种轻微的顿挫感、拉扯感，绝对让你怀疑自己是不是在开一台破马车。前任车主如果不按时每4万公里换原厂 CVT 油，里面的电磁阀随时准备让你大出血。准备买本田的再次截图。老王的本田避坑确认表：第一，趴下看油底壳与变速箱接缝，伸手摸有没有新鲜油渍；第二，要求车商必须在完全冷车的状态下发动，你站在车头听有没有 VTC 的打铁异响；第三，试车时必须在时速30到40公里之间反复收油；
给油，测试 CVT 钢带是否有衰退顿挫。最后，我们来聊聊日系车里的异类，那个固执的令人发指、自称东瀛宝马的马自达。这台创之蓝天 Skyactiv G 2.0L 引擎，网上的懂车帝们都在夸它的操控，夸它的混动美学，夸它人马一体的灵魂。但在我们这些拿扳手修车的黑手眼里，马自达就是3个字：修车噩梦。为什么？我现在试图把手伸进这台马自达的引擎室深处，给你们指个零件。大家看，我的手直接被卡在了密密麻麻的管线和防火墙之间，连拔都拔不出来。伴随着哐当一声，我的扳手掉进了引擎室最深处，连捡都捡不到。你们能体会修车师傅想骂脏话的心情吗？为什么引擎室会塞得连一张卫生纸都插不进去？因为马自达那帮广岛工程师有所谓的尊严。在这个全世界都在用小排量加涡轮增压应付环保法规的年代，马自达死磕自然进气，搞出了一个极其夸张的高压缩比，动辄13:1甚至14:1。为了解决这么高的压缩比带来的排气干涉和高温爆震问题，他们搞出了一根堪比艺术品的4-2-1排气头段。听起来是不是充满工匠精神，极其热血？但这根又粗又长的巨型排气管占据了引擎室极大的空间，直接把整个引擎拼命往防火墙那边推。尊严是需要你们这些车主花钱买单的，这导致它的维修空间被极度压缩。别的车换个皮带舵轮或者拆个冷气压缩机，熟练的师傅半个小时搞定。马自达进场，对不起，工具根本下不去，师傅的把你前面的水箱框架拆松，甚至要卸下半个车头。所以全台湾修车界有个不成文的规矩，只要看到马自达进场，报价单上的工时费自动比丰田加2成到3成。这不是师傅心黑，是你这台车真的太反人类，太难拆了。而且这么高的压缩比对台湾的油品和路况极其敏感，稍微加点品质差的油，或者市区慢慢开积了一点碳，它的爆震感知器就会疯狂作动。为了保护引擎，行车电脑就会强行退点火脚，结果就是你的车开起来感觉闷闷的，加速像得了哮喘一样无力。它就像个脾气古怪、肠胃极其娇弱的艺术家，你得用最好的全合成机油和最通畅的路况去把它当祖宗一样供着。顺便提醒一句，去试驾二手马自达，冷车启动的时候千万别被吓到，那巨大的宛如农用拖拉机一般的哒哒哒哒声，不是引擎坏了，那是它特有的极高压力燃油泵在拼命工作，这是为了配合高压缩比必须忍受的噪音代价。想要抄底马自达的，立刻截图保存老王的马自达避坑确认表。第一，必须索要维修记录，重点看10万公里是否已经做了更换皮带和舵轮的大工单，没做的话直接砍价2万。第二，冷车启动听高压油泵噪音是否均匀，有没有金属摩擦的杂音。第三，试车时找一段带坡度的路段，深踩油门，感受引擎是否有爆震退点火的那种使不上劲的无力感。这3点查清楚，绝对能帮你避开大坑。好，3台当家引擎的底子全部拆解完毕。现在老王推过来这块大白板，拿起记号笔，进入今天最核心的终极大清算时间。在真实的二手车市场，这3台车的商业逻辑到底是什么？我给你们排个序。第一个维度，维修便利性，也就是你以后要付出的隐藏工时成本。排名是丰田大于本田大于马自达。毫无疑问，丰田虽然电子件娇贵，但结构布局合理，最好拆装，副厂零件满天飞，闭着眼睛都能找到便宜的替代品。本田中规中矩。马自达，为了你的操控和美学，准备好充沛的钱包去支付高昂的工时费吧。第二个维度，核心机件耐用度，也就是纯看引擎本体和变速箱的刚性。排名居然是马自达大于丰田大于
本田。没想到吧？是不是极其反直觉？很多键盘侠以为马自达容易坏，实际上，抛开难拆的周边件，只要你舍得花钱保养，马自达这颗高压缩比本体和它的 6AT 传统手自排变速箱，耐用度是三者里最硬核的。丰田死在脆弱且不可逆的电子件老化，本田死在极其容易老化的橡胶油封和金属疲劳的 CVT 钢带上。第三个维度，也就是你们买二手车最关心的二手保值率。真实状况是，丰田约等于本田，两者远远大于马自达。在这个维度上，老王要给你们挖出二手车市场里最深、最魔幻的商业真相。丰田为什么保值？因为全台湾社会有一种丰田绝对不会坏的集体潜意识，这导致大量新买家愿意花远超车子实际机械价值的高价去接盘。各位仔细想想这个逻辑，你买二手丰田多付出的那10万块钱溢价，本质上是什么？其实是你在帮上一任车主分摊维修风险。因为大家都怕修车，所以宁愿多花钱买个保险。但实际上，你花高价买回来的丰田，电子水泵照样会坏，积碳照样要清。你付出了高保值率的车价，最后还要自己掏钱修那些精密零件。丰田真正做到了把利润最大化，它不仅赚了新车主的钱，还利用保值神话，让二手车主心甘情愿地吃下保养的哑巴亏。这才是顶级的商业收割。本田保值靠的是情怀溢价，只要带着 H 标，哪怕底盘漏成筛子，也有追求 VTEC 信仰的小年轻愿意接盘。漏油在他们眼里那叫正常消耗。而马自达的跳水式折旧呢？各位别抱怨市场不懂车，第一任车主在卖车时折掉的那巨额差价，其实就是他当初为了那份混动美学和操控尊严所付出的情绪税。对二手买家来说，残值低反而是市场对你未来高昂维修工时费的一种公平补偿。视频的最后，如果你现在手里就攥着50万预算，站在二手车行里挑花了眼，非要老王给你个痛快话，到底谁才是值得买的二手车王？听好我的终极建议，请根据你的性格对号入座。如果你是个绝对的实用主义者，每天只关心柴米油盐，把车当成一台带轮子的冰箱，几年后卖掉，不想亏太多，去买丰田。但记住，带着我的避坑表去，买回来第一件事，立刻预留出2万块钱，把电子水泵和进气门积碳彻底清了，它依然是一台能任劳任怨的好冰箱。如果你骨子里还有点热血，想要底盘的清晰路感，想听引擎高转的嘶吼，又需要兼顾家人的乘坐空间，买本田。前提是你的心必须要大，你能平静地接受车库地上的油渍，而且你能养成定期拔机油尺、后备箱常备一罐机油的优良习惯。你能包容它的粗糙，它就能给你同级最棒的动力响应。如果你是个绝不妥协的个人主义者，宁愿车难修，也不愿意每天开一台无聊的车，去抄底二手马自达，省下来的那10万块车价差额，足够你找一家技术靠谱的精修外厂，舒舒服服地供养它好几年。只要按时换油，它绝对不会把你丢在路上。其实，在日系的 2.0L 阵营里，还有一个被所有人严重低估、机械素质极强，但同样有着致命通病的隐士高手。但我今天不打算讲。评论区如果呼声高，你们猜猜是哪台车？是水平对卧的 Subaru 速霸陆，还是万年不变的 Nissan 日产？猜对了，我下一集专门带上最大的扳手，把它大卸8块给你们看。我是车界透视镜老王，一个带你看透扳手下的汽车真相的修车黑手。如果今天我在视频里讲的这些大实话，不小心打碎了你的原厂信仰滤镜，或者伤到了你对爱车的感情，那老王只能露出一个微笑告诉你，那说明我说对了。真相往往就是这么扎心。不服气的原厂信仰粉，老规矩，咱们评论区开战，我亲自下场兑现，看看你们到底修过几台车。
觉得老王说的对，帮你避了坑的，记得点赞、订阅，并把这期视频分享给你那些正准备买车的冤大头朋友。咱们下期换把更狠的扳手，带你清算那些让你痛不欲生、修到你破产边缘的欧系涡轮车。下期见！别忘了在评论区留下你被修车厂坑过的最惨真实账单。